今天带大家去看一个离南京南站只有2站路的酒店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酒店式公寓，阳光可以从顶层的玻璃直接射到1楼的小花坛。2年前就在这边住过了，而且逛街也特别的方便。给你们看这个小小的酒店式公寓啊，我2年前在这里住过，现在降价了，因为疫情的原因。就如果一个人在这边长期生活，我觉得也还可以。你看这个是鞋柜，其实也可以放一些鞋子了。面积呢是不大的，这里是一张很小的沙发，2个人坐的话可能会有点挤。这里呢还配了一个小冰箱，这个非常漂亮的衣柜。我本来还担心那个衣服会不会没有地，就是衣架会不会太少量衣服的话，还是挺多的。这边呢虽然说有抽油烟机，但是没有什么用。这些柜子其实也是没有用的，就是你长期住的人可以用的。但这里面其实也没有办法烧饭，一张还算不错的大小的床。最关键是什么？有洗衣机。我真的非常刚需洗衣机，尤其是像如果要出去10几天一直住在这里的话，没有洗衣机太不方便了。所以呢送了一小包洗衣液，因为你也不知道前人用洗衣机洗过什么，所以我还带了洗衣机槽清洁剂。整个房间呢就这样，面积不大，不过相对于它价格我觉得还挺能接受的。外面的风景还可以，这个是雨花客厅，它下面是一个很大的篮球场。如果你特别喜欢打篮球的话，你可以到这里来打。这是收钱的那个洛克公园，大概是35块钱封顶吧，办了卡之后。这里就是那个天龙寺的雨花客厅商场，商场里面很多东西，吃的东西也有，这边附近应该叫外卖是挺方便的。反正我觉得大家来南京的话，如果不住酒店住这种地方也可以，而且也是可以开票的，价格还不错。哦，对，卫生间还没给你们看呢。卫生间小小的，是这样的，是可以，应该可以开窗吧。一个小小的花洒，卫生条件嘛还行，然后洗手缸、卫露都是大瓶的，这里一根线可以洗衣服。洗手液用的是微露式的，这些东西也都有，还有2双不太干净的拖鞋，估计干净吗？好像不太干净，没关系，我自己带拖鞋了。吹风机什么的也都有。总体我觉得住这种酒店式公寓的话也还不错，最关键就是有洗衣机啦，而且价格也比普通酒店要便宜一点，也可能是因为疫情的原因。好了，现在来公布价格。这个公寓呢是150一晚上，有些更便宜一点的店可能装修没有它好，是130块钱一晚上，这不是确实挺便宜的呢？最近呢在南京玩玩，拍素材，如果大家看到的话，请关注我一下，我会持续更新旅途上的美好的。谢谢啦，拜拜哦。